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与爱同行。这期分享一下腾讯最新开源的这个 AI 视频配音项目 Foley。这个模型的优势呢，主要是影视级高保真音效，非常适合用来制作 AI 视频。我们先看一下官方的效果演示。这个模型我制作了一个整合包，现在可以批量生成，直接点击这个添加到队列生成就可以了，可以多次添加，这样它就会排队挨个生成。同时显存占用上这块我也调整了一下，现在这个模型可以自动识别本地显卡显存的一个大小，然后取 90% 的显存来进行计算，这样的话 6G 显存也能够使用，但因为 BF16 精度的问题，所以暂时只能支持30系及以上的显卡。同时这个模型我也在云端部署了镜像，如果手上没有 N 卡或者显存不够的朋友，也可以在云端跑一下试试。打开镜像之后，然后在这边选择合适的显卡，我们选一个便宜点的3090，然后直接点击部署。镜像创建之后，后台服务大概需要个几分钟来加载，可以稍微等一会儿。我这边之前已经开了一台，我们直接试一下这个。启动完成之后，直接点击这个 Web UI， 然后我们演示一下这个模型配音呢，可以自动识别视频的画面，直接生成配音。不过最好还是加一些提示词，这样它效果会更精准一点。我们可以先看一下这个画面，它里边感觉主要是这个雨滴的声音，然后我们写一个下雨的声音。需要注意一下，这个提示词必须是英文，可以给它直接翻译一下，然后直接点击生成，这样它就开始生成了。也可以选择每次生成的一个视频数量，然后进行抽卡。我们给它调成2次，然后再试一下。生成速度还是非常快的，云端镜像的话，大概10几秒就可以生成。我们听一下，声音还是符合预期的。这个抽卡的结果稍微会有点变化，有需要的话也可以调整一下这个每次生成数量，然后进行抽卡。然后我们再试几个，我们看一下这个。这个画面特征比较明显，这种情况下可以让 AI 自动识别。我们把这个音频描述去掉，然后直接生成，然后我们继续添加。这个画面特征也非常明显，也可以直接生成。我们再添加。这个是鸡叫的声音，这个例子我测试了几次，发现它自动识别效果不是很好，这个时候也可以通过提示词来控制。点击生成，然后我们再试一个。这个画面特征也比较明显，可以不用这个提示词。当然，如果想写的话，也可以添加，这样它效果会更稳定一点。我们直接生成，所有任务生成完之后，我们看一下，再看一下这个。
这个车辆声音没有自动识别出来，这时候就可以通过提示词来控制一下。我们写一下，然后再生成一下试试。我们看一下其他的。这鸡叫的效果比较符合提示词。这画面模型是给配了一个轻音乐，看起来也还可以，也不违和。我们再看一下这个。这个效果就比较正常了。整体上感觉 Foley 这个模型生成音效的效果还是非常不错的，音效的质感确实会更好一些。我这边测试的时候都是连接音响，听起来感觉确实非常好，有一些还有立体声的效果。经常做 AI 视频的朋友可以看一下这个模型，整合包和云端镜像地址我已经放在视频评论区了，感兴趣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好，本期内容就这些。如果您感觉视频有帮助的话，欢迎订阅我的频道与爱同行，感谢您的支持。